如果你身负巨债，还被医生告知余命2年，面对波涛汹涌的大海，会选择一跃而下吗？被海浪推动着飘向不知名方向时，是否会后悔呢？佐佐木长宏就是这样的倒霉蛋。自打得知生命只剩下2年后，他就放弃了治疗，选择尽兴享受前途灰暗的人生。结果却在铂金哥店被讨债的找上了，前脚刚跑，后脚就和自己中大奖的机台擦身而过。抱着侥幸心理的他，在借了高利贷后就再也嗨不上了，被追着来到了海边。但他并非自己想死，只是脚实在是太滑，强水流将失去意识的他卷到了远处。一个大网兜子却照到了脸上，周围传来了嘈杂的说话声。粉头发的帅哥介绍自己叫做桂明，黑发少女叫做小花。他们开船到海面上准备垂钓时捡到了他。长虹一看自己没死，连谢谢都没说就准备走，结果发现自己在距离城市很远的防波堤上。普通人来了只会尖叫，钓鱼佬来了也会尖叫，因为这里是钓鱼佬的乐园。桂明表示自己钓完鱼会送他回家的。弱小又无助的长虹这才松了口气，看向周围这群零零碎碎的人。领头的小花姐抛洒悦耳的姿势，倒是深深地烙印在了长虹的心里。注意到这一点的小花递给了他一把8.6寸的中型杆，让他试试看。这个点就算是新手也不容易空军。长虹知道自己被误会了，不愿意接受。面对小花说的人生可能会改变，也嗤之以鼻。小花这下认真了，试都没试过，怎么能断言人生不会因此改变呢？结果话音未落，3个讨债鬼又来了。眼看着自己这一伙人都被视作了同伙，小花拿起手机和开渔船的大叔发了一个消息，几人就这样被大叔给送了回去。好的，这下长虹知道这群钓鱼佬不简单了。再拒绝自己恐怕会暴尸荒野啊！他接受了钓鱼的邀请。桂明掏出了一个路亚饵，这种饵一般就是伪装成小鱼的假饵。小花接着演示起抛饵手法，勾住鱼线，同时打开线档，确认后面没有路人后，将鱼竿高高抡起超过头顶。抛出的瞬间，松开手指入水后关线档，以一定的速度卷线轮，路亚就会在水中游动往回收。听完解析，长虹就照做抛饵，可惜没能成功。在大家的加油打气下，长虹算是成功了。桂明觉得他很有钓鱼的天赋，但过了许久都没有鱼咬饵。长虹开始有些急躁了。桂明告诉他，大家都是靠着兴趣在钓鱼哦，虽然也有以此为职业大赚一笔的人，但聚在这里的人们都是付出远比收获大的钓鱼佬。天气不好或是鱼线断掉都是常有的事儿，但大家仍旧乐此不疲。要问为什么，其实没一个人能答上正经的回答。长虹本来还有些无奈，结果下一秒鱼就上钩了，大家围在周围夸赞他很厉害，第一次就能钓上青花鱼。但长虹还没有感受到那份足以风雨无阻的兴奋，第二竿鱼又咬饵了。小花告诉他，这个世界就是弱肉强食，鱼儿也在努力不成为被吃掉的那个啊。路亚被鱼儿认为是活鱼，自己也想要活下去。带着这样的想法，长虹卷线圈的手法愈发熟练，想要活下去，也想要逃离。长虹的饵一下被大鱼盯上了，在大家的指挥下，他抬高了鱼竿，一条巨大的海鲈鱼钻出水面，可惜最终还是没能拿下这条鱼，摆在了对方的洗腮的正托上。随着晨曦的第一缕朝阳照亮海面，众人欢呼着长虹的好运，因为他们迎来了一波鱼涌。桂明让他赶紧抛饵，这可是钓鱼的大好时机。不自觉他就被大家激动的对话声给包围。回去的船上，桂明给仍沉浸其中的长虹解释，鱼涌是小鱼群被大鱼驱赶在水面跳跃的状态。虽然长虹在这种时候没能钓上鱼，但大家都安慰他，至少没空军嘛。回到岸边后，大家都朝着一家有些破旧的便利店走去。桂明告诉他，大家都在这打工，店长丁田叔召集了一大波钓鱼佬呢。桂明按照约定送长虹回家，结果到了才发现大事不妙，这片区的房子已经被推平了。长虹就想知道到底谁在说自己运气好啊！无家可归的长虹彻底失去灵魂，打算去朋友家待一段时间。桂明只能将他落下的青花鱼带回便利店解决掉。实际上长虹根本无处可去，不仅没钱去网咖，还被胖猫嫌弃了。桂明也觉得长虹有点可怜，爹回去将他带回了家。看着这一屋子的渔具，长虹总觉得自己像个局外人。一杯热牛奶下肚，他才稍微安心了点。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但之后自己会想办法的。他不想依靠家里，因为家人已经付了高昂的学费了。桂明想，既然如此，不如来咱们便利店打零工。长虹表示帮不帮我都没差，反正自己也活不长了。桂明却固执地说，人不会如此轻易的死去，别开这种玩笑。转天一大早，桂明就带着臭小子来到了便利店。长虹看了眼，觉得这便利店还挺牛，里面冰冻物和饵料混着卖啊。丁田大叔将长虹叫过去给他填了表。长虹其实不太想在这儿麻烦大家，索性装作讨厌垂钓的样子，这样说不定就会被拒绝了。结果丁田大叔高兴坏了，咱们店现在最需要的就是不钓鱼的人，这样大家去钓鱼的时候他就可以值班了。长虹这一口气还没下去，小花又进来询问他为什么讨厌钓鱼。长虹说不喜欢鱼腥味。闻言，小花让他空出明天的时间陪自己、小邵和艾斯一起去游乐园，还有桂明哥。当然大家最终的目的还是去钓鱼。这里的泳池除了夏季之外的季节都会用作钓鱼场。小花想在这里和长虹分出个胜负，因为她很不爽，一个不爱钓鱼的人居然上次钓的海鲈鱼比自己还长，这次必须让他输得心服口服。小邵在一旁指导长虹，这次和上次不同，是用鱼饵钓鱼。
饵料是乌贼碎片有点大的撕开来用，还要在鱼线上穿浮标，根据层来调节位置。所谓层，就是鱼在水下游动的深度，日期不同，鱼也会在不同的水深游动。把鱼饵定在鱼所在的层，也就能大大提升上钩概率。将鱼饵丢进水中后，随波逐流，等待鱼讯就好。不过要注意查看鱼饵还在不在钩上。过了许久，长虹都没有收获，腰还开始酸痛了。也不知道大家咋能坚持那么久的。看到鱼跃出水面，长虹下意识调整了浮标的位置。理论是正确的，但实操全被鱼狡猾的吃了饵，一败涂地的感觉真不好。狡猾看他如此狼狈，告诉他刚才那条力气很大鱼或许是连骨三文鱼。长虹第一次听说这种鱼，眼下自己鱼钩都被咬掉了，只能老是跟着小花去换鱼竿。路上他抱怨自己没这个天赋，小花还无奈，要是人人一开始都能上手，那就没乐趣了。感觉到鱼讯就要及时提竿，这是有技巧的，得先用食指贴着鱼竿，姿势也要松弛。感觉到鱼咬饵就一口气往后轻拉，把鱼竿朝着鱼游动的反方向扬起，留着它靠近就能抓上岸了。手心中湿漉漉的鱼一下就洗刷掉了刚才的挫败感。隔壁小花此时上了大祸，差点被拽下去。长虹还在因为不小心摸到了人家的腰忏悔时，小花已经脱掉鞋准备和鱼大干一场了。长虹也在指挥下帮忙下了渔网，在两人的合作下，连骨三文鱼顺利拿下。看到小花兴奋的样子，长虹也觉得自己被感染到了。到活动结束，小花和长虹竟然各有5条鱼。小花不服气，自己一条连骨三文鱼都抵5条鱼了吧？桂明刚正不阿地表示，某人自己要比数量的哈。一番折腾下来，长虹都饿了，这里正好可以处理鱼作为食物。小花主动教他如何处理鱼，长虹吓得嗷嗷叫。隔壁已经是无情的处理机器了。做完这一切，长虹早已没了食欲，但味蕾不会骗人，自己钓上来的鱼就是香。小花问他还讨厌钓鱼吗？长虹摇了摇头，少女双眼放光，露出了爽朗的笑。能喜欢上钓鱼真是太好了。回去的路上，长虹遇到了自己的大学同学，他们都很关心长虹，毕竟这小子很长时间没去上学了。长虹没有回应他们，第一反应就是尿遁跑路，仿佛是为了甩掉必须接受现实的那份痛苦。逃到电车上，他才松了口气，决定逃到网咖躲一晚上。心里虽然满是对桂明的愧疚，但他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其实考上大学的路也挺坎坷的，拔高的平均线导致自己和志愿大学失之交臂，又因为闹肚子，最后只能来到一所2流大学。对未来一片迷茫的他，在这时候遇到了杀猪盘骗局，什么日进斗金都是放屁。本以为自己能靠炒股外汇遥遥领先，期间还不小心拉了2个同学入伙，那之后就是喜闻乐见的借了高利贷，结果砸下去连个水花都没有。反倒是同学们先注意到了他不对劲，想劝他及时收手，但一生都在逃避的他还是跑了，一整天都没回自己家。桂明多少有点担心，小花倒是觉得那孩子饿了肯定会回便利店的，就和这只跟过来胖猫一样。想想也是，桂明真觉得长虹像只猫一样。一旁的丁田叔忽然抬头，盛情邀请大家一起去钓周春沙，不仅可以满足钓鱼佬，要是真钓上来，还有100万奖金在等着大家。不用想，东京湾一整个修罗场，所有钓鱼佬都全副武装赶来切磋。这种同时满足癖好和钱包的活动，自然是杀气满满。3人到了现场，还没开始操作，就已经有自诩牛皮人士的家伙开始拉踩了。小花咽不下这口气哈，自制饵料后加入了战斗。还没多久，鱼竿就动了。3人兴奋钓上来后，发现和隔壁的鱼线缠一块了。隔壁也很猛啊，对眼一看，咋是你小子？丁田叔立刻投敌，钓到要分一半哈。虽然知道他是冲着钱来的，但都是鱼友了，不如尽情享受这个过程。长虹多少还是门外汉，有些天真。不过钓鱼确实也不是看装备的运动。桂明帮他重新做了个钓组，等待上钩时，桂明和他唠嗑，想知道他到底欠了多少。长虹有些尴尬时，鱼竿开始剧烈震颤，老哥赶紧指挥他把刹车拧紧，再一口气提起来。周围人见状都围了过来，小花让他赶紧卷线，现在就是和鱼对抗的时候，看谁先泄气。虽然不一定是周春沙，但钓上来个轻物倒也不亏。谁知这时候讨债3人组也跑来凑热闹，长虹瞬间围了，鱼竿递给桂明就跑了。桂明一看不行啊，又把鱼竿给了丁田叔。长虹这小子虽然时常放弃，但在逃跑这件事上相当的专一。他们一路穷追猛赶，在暮色夕阳的海滩边追逐，最终3人组还是没能跟上长虹，只剩下了桂明还在他身边，很唐突。忽然要对陌生人敞开心扉，其实很难。长虹觉得桂明太多管闲事了，但很快他就心软了。现在什么都没有的自己，只剩下了倾诉的权利。努力大半辈子，自己的未来却全毁了。如此废物的自己，有什么活着的必要吗？他的话让桂明想起了过去的事。他想，既然都跑到这儿来了，不如就重新来过吧。住在我家，钱的事我也会想办法的。就当你欠的是我的钱，毕竟是不是一场空，谁又能知道呢？算下来，自己已经被桂明救了2次了。面对对方的好意，长虹没有拒绝。说回到丁田叔那边，大家等了1下午的博弈，钓上来的却是一条鳐鱼。丁田叔的100万游船梦破灭了，在场只有小花在高兴。谁能拒绝美味的鳐鱼酱呢？曾幻想自己一夜暴富的阿红，这下彻底沦为了便利店的一员。
虽然听说这孩子没有工作经验，学东西倒是挺快的，看得出来骨子里是个肯干的好青年。一番彩虹屁后，桂明和丁田书放心出发去钓鱼。阿红早该知道的，这家店店员不正常，顾客肯定也有问题。比如这位客人就是买着鸡块，忽然要了2大包鱼饵和钩。阿红听都听不懂，也几乎分不清这些钩有啥区别。小花看到可爱的鱼钩就和阿红分享，不仅是外貌，这些鱼钩各自还有着不同的作用。对方滔滔不绝，阿红却快碎了，听不懂啊，完全听不懂。大妹子，这还是日文吗？晚上回家，阿红就开始谷歌学习那些鱼钩、鱼饵、路亚。看他那一脸便秘的样子，桂明扔给他一把钥匙，之后就能自由进出自己家了。钥匙上还挂着钓鱼的铅坠，上面写着重量，具体是多少桂明没算过，都是自己凭直觉来拿捏的。真需要换算，用手机搜一下就好了，不行就问问小花，那家伙变态得很。这句变态给阿红整好奇了，不过此变态并非广义的变态，而是说小花对于垂钓的相关知识面非常的广，也能精准的换算盎司的数值，简直靠谱的吓人。当然上帝不能给你开窗又开门，所以在基础的数学运算上他和白痴没区别。看他当机，阿红立刻顶上了。到休息时间时，阿红已经快不行了，还是混吃等死适合自己啊。丁田叔走进休息室，就看到了地上的大箱子，里面全都是小花的路亚。现在店里变成钓具店，都拜小花所赐，生意的确因为钓鱼佬变好了。但是也有路人因为害怕沙蚕虫都不敢靠近，还有许多兼职都觉得要记得太多了跑路的。小花不以为然，准备润到房间睡觉。阿红跟过来，才发现后面别有洞天，竟然还有个2楼给小花住。凌晨，小花就唤醒了沉睡的心灵，来到了河岸边垂钓，提着满满一箱子的收获回到了便利店。别看小花一副游手好闲的样子，人家是正儿八经的高中生，上课睡觉，午饭放飞自我，放学后又会回到便利店认真工作。阿红真羡慕他有这个毅力，自己上个班就已经活人威死了，他怎么还比自己小啊？搞得阿红都不好直呼其名了。小花告诉阿红，想记住路亚的名字，只要经常去钓鱼就好了，不如下班后就去钓上一把。桂明觉得这挺好的，实践出真知嘛，毕竟下午下班两人就来到江边。小花告诉阿红，要一口气记住是很难，所以最好是分析目标鱼当天喜好捕猎的猎物大小。他从兜里掏出3款递给了阿红，首先是表层用的浮水米诺，这款路亚能精准捕捉微小水流的变化，看着像沙丁鱼；中层则要使用沉水铅笔，大部分饵鱼白天都会在中层游荡，水底则需要串永形。说了这么多，小花还是推荐阿红自己试试。阿红希望小花下次讲解不要用那么多专业术语，自己听不明白。小花接过鱼竿抛饵，告诉他米诺饵只需要匀速收线，就能像贴水面逃窜的小鱼。阿红觉得挺有意思的，也自己下了饵，虽然不知道这里有没有鱼，但是能将饵抛出很远，感觉超舒服。实际感受每款路亚的体验也不一样。正巧丁田叔也来钓鱼，阿红便问他小花的情况，他误以为小花是店长的女儿。丁田叔乐坏了，其实那栋楼都是小花外婆的产业，自己只是被雇来的店长。小花的父母就和自己一样已经离婚了，因为母亲再婚了一位很好的后爸，但正值高中，他决定离开父母，给他们留出空间，简直是个小大人。关于热衷钓鱼这件事，谁也说不准为什么，或许只是有趣也说不定。一直到晚上，阿红都毫无收获，又是稳坐空军宝座的一天。他怀疑这片区根本没鱼，但是小花的收获又是实打实的，他大概猜到为啥阿红空军了。虽然要匀速收线，但也要停一下给鱼咬饵的空档。话音未落，小花就拽上来一条大鱼，对他来说钓鱼简直是顺手的事。阿红寻思不对啊，师傅领进门，修行看个人，你门槛都没让我过，我钓什么？小花遗憾表示，收银再厉害还是会钓不上来鱼啊。阿红知道了，这家伙搁这儿报仇呢，他不服气想再试一把。小花却说钓鱼有空窗期，有什么下次再来尝试，自己也会教他，毕竟钓鱼这事儿是很难的。阿红真后悔没给他拍下来，这到底哪里像个小大人了，纯粹就是个记仇小屁孩嘛。